各位小伙伴，大家好。上次呢，我们讲到论文的引言非常重要，我们应该把引言作为一篇完整的议论来写，而它的主要的论点就是本篇论文的研究目标，它的合理性。今天呢，我们就来讲一讲引言的写作要点和一个简单的写作模板。由于引言一般应落脚于研究目标，所以很多论文在引言的结尾处一般都连接着对于研究目标的完整的描述。在我们的模板中，我们把研究目标和引言作为一个整体来考虑，以便于更好的分析它们之间的逻辑关系。在这个模板中，整个引言部分可以分为相互对应的两大段。在第一段，我们确立一个研究机会；在第二段中呢，我们提出解决方案，占领这个研究机会。在第一段中，我们从描述一个较为普遍的大问题开始，到确立一个研究空白或者研究问题结束，也就是说，从一个普遍的 problem 开始，到一个具体的 question 结束。在英文中 problem 和 question 虽然都可以翻译成中文的问题，但是它们在语义上有细微的差别。 problem 更多的具有挑战的意味，它和 solution 相对应，而 question 和具体的 answer 相对应。这是第一段。在第二段中呢，我们通过清晰地描述我们的研究目标，去填补在第一段中我们确立的研究空白，从而占领这个研究机会。而完整的目标的描述呢，往往不仅包括本篇论文的目标，而且也包括作者的长期目标。在英文中呢，一般来说我们用 goal 这个词表示长期目标，而用 objective 这个词表示当前的目标。一个很好的办法是将我们在第二段中描述的 goal 和 objective 与第一段中的 problem 和 question 建立一种遥相呼应的关系。也就是说，我们的长期目标和我们要解决的普遍的大问题相呼应，而我们的当前的目标则和我们确立的具体的研究问题相呼应。在第一段中，我们要说服读者，为了解决某一个普遍的大问题，我们需要回答某一个具体的研究问题。而在第二段中，我们要说明，为了实现我们的长期目标，我们首先需要实现本篇论文的特定目标。所以可以看出，这两大段之间它们的内在逻辑也存在着某种对应关系。当然，这种对应关系它不是绝对的，但是呢，了解这种对应关系有助于加深我们对文章逻辑关系的理解。最后，我想做一个比喻，引言的作用就好比搭一座桥，我们要引导读者从他们现有的地方走过桥来，进入我们的世界。所以在桥的另一端，也就是引言的开头，我们最好能够和读者现有的知识框架建立某种联系。所以在引言的开头呢，我们最好提出一些读者现在比较关切的问题，并且从读者可能已经接受的、已经认同的观念入手，也就是读者已知的东西，然后逐渐加入一些读者可能未知的文献资料，并且以这些文献资料作为理由，说服读者有一个具体的研究问题值得研究，我们包括读者应该知道它的答案，而这个研究问题就对应着我们的研究目标。引言第一段的论述模式可以举例如下，比如说，问题 X 它的重要性已经被学术界广泛认可，然后呢，研究者 A 发现了这个，研究者 B 发现了那个，基于这些理由呢，我们认为回答问题 C 对于解决问题 X 至关重要。好，今天就讲到这里，下讲呢，我们会来讨论如何从我们面临的 problem 中选择一个好的研究问题。谢谢大家。